人家看到的金手桥是这样子的，我看到的却是这样的。人家的欢乐椰子船是这样子的，我的却是这样的。对于一个陌生的地方，我们的想象基本上都是靠来自网络上的图片和视频等等。这些素材的拍摄设备、角度、时间、天气等等，我们都是没有办法复刻的。过后再经过了层层的加工，像是调色、裁剪等等，就注定了图片和肉眼看到的是一定会有差别的。但是到底能够相差多远呢？有些景点天生就比较容易上镜，肉眼看不一定觉得它有多漂亮，但是拍了照片一看，哇，好美啊！这一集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岘港最容易上镜和最难上镜的几个景点。当然，梅花鹿和长颈鹿走进同一片森林，他们所看到的景色肯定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这些也只是我自己的个人观点而已。从我5星推荐的永恒春天山城大荔坐飞机前往岘港，请大家要注意2点呢。一个是这个机场的直机显示屏上面是只有越南语的，没有英文或者中文。第二个是岘港这个地名的读音和越南语的读音是没有近似的地方的，它读作打能，所以呢，大家要紧盯着你的航班号。抵达了岘港之后，天空是灰蒙蒙的，并且又开始下雨了。越南的朋友告诉我，这里只有雨和旱2季，雨季特别的长，每年的5月到次年的1月都是雨，而旱季就只有2月到4月了。阳光和海滩，一定要选对日期来才会有。已经可以看到远处的这个缆车了。这个高尔夫球车1分钟就已经把我们送到这里了。这里是它的一个主场景，因为这里叫做太阳城巴拿山，向着标志的左边，应该就可以去到这个缆车的登车口，因为看到这个门口已经很多人走出来了。这边的餐厅有韩文，这边的韩国人太多了。这个城墙有点西安的城墙的感觉啊！这是个旅游团过来了。洗脚，洗脚，搞什么样啊？现在这个又没有了。现在这个缆车发出了一个铃声，以为怎么了呢？吓一跳。现在下雨，但是景色也还挺好看的。现在已经来到山顶的位置了，所以现在能见度非常的低，上面全部是这个仙境，我们已经进到仙境里面了，所以这里只有雾，全部都是雾。Suncraft Beer Festival을现在大家都开始把雨衣穿上了，因为上面全部都是这个水汽。哇，上来上面的这个大厅
看来这里只是寄留在这里的人群。现在来到的就是这个 Golden Bridge， 就是著名的那个金手，但是现在什么都看不见啊，隐隐约约有看见这只手吗？有看见这只手吗？哇，好大的风啊！现在上面好大风，好大雨，然后现在只有18度，好冷啊！在这个位置有看到一点点这个手的这个样子，哇哇哇哇哇哇！你看一下这些雨衣被吹到，呼呼呼，这个应该就是打卡的位置吧？哇哦！这个看到这个手，现在看到这个手的位置了。继续往前面走，有另外一只手，现在也露出来了。没错了，看到后面这个金手指吗？哦 ，sorry， 看到上面这个大手了吗？就是著名的那个标志。OK， 哦，拜拜拜拜。啊，这是一个手托着一道金桥。现在又要排队坐缆车去另外一个岛上吃自助餐。现在这边的雨太大了，雾太大了，也看不到什么。一些凉菜、面包、点心、沙拉，那就是和酒店的自助餐差不多的样子。可以来这里吃一顿呢。这边有面条、粉条 ，OK， 和酒店的自助餐是一样的。这里基本上就是一条商业步行街的感觉了，全部都是这种小商店，是挺有这种小古城的这个味道，但是这个商业配套太多了。这些小建筑就开始有一点古城的味道了。上了一个很高级的厕所，1万吨，然后是个自动门，里面有空调。No more money. Yeah. No tip money. Yeah. Yeah. Big boat now. Yeah. Now? Big boat now. You go the island. Now go. Yeah. You go now. OK。 Yeah. 现在坐到船上了，这种感觉，看着两岸的这边，感觉心情要舒坦一点。
现在我们要一直往这条河往前面去，大概45分钟，然后去一个岛上再玩这种椰子船。ตอนนี้น่าจะมาถึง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นะเรือเล็กๆเขากำลังรออยู่รอเรา这个用橡胶糊住了，所以水也是进不来的。但是这个桨真的实在太小了，还是让它划算了，我就算了吧。โอ้รู้สึกว่าไม่มีคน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ปกติเฮเขาถ่ายนี่คนเยอะมากแต่ทำไมวันนี้มีแต่ลาวเพื่อนไม่มีใครเพื่อนไม่มีใครอยู่นี่เลยผีหวานอีกครั้งแล้วทริปนี้มันเป็นทริปที่แบบค่อนข้างผีหวานเยอะมากเลยไม่มีคนจริง尽管船家使尽了全力，想要给我们营造欢乐的氛围，但是也难掩这孤单椰子船独占了整条河道的尴尬呀。这些商铺一面在内街，另一面就在河道。等潮水退去之后，就会又多了一条街道出现。惠安是太容易上镜了，往小巷子里面一钻，到处的像是活动的背景板。无论是它的鲜艳颜色，还是它的残旧，在平面的照片里都特别的有味道。但是现场看嘛，就是又热又挤，还要随时担心有人力3轮车经过。在照片里面展示出来的古镇独有的宁静，是真的没有了。ไปเที่ยวไหมไปเที่ยวเหรอไปดูๆนะที่นี่เกิดอะไรนะคาเฟ่这个地方真的是完全是我的一个意外。我们打车，我们从那个惠安古城打车回酒店的时候，路过这里，然后看到这个山上，哎呀，有这么多这个特别的这个建筑在山上，我们说我们也要去看一下，然后就让司机中途把它行程改一下，然后停下来，然后我们就来到了这里。刚好现在是4点钟，然后这里5点钟就要关门了。这个景点我刚才在 Google 上面看了一下，它叫做五行山。五行山，听说在山洞里面会有寺庙啊什么之类的。那我也不看太多了，反正来到这里就买了票，就往上面走了。我这个人看景点是很奇怪的，其实我对这种宗教之类的我也不是很感兴趣，但是如果说这寺庙不管它是什么宗教，那在这个寺庙，然后是在一座山上面，风景秀丽的这样子，那我都是想要去看一看的，因为不管它这个雕像或者说这个建筑它背后代表着的是什么宗教，但是它这一个建筑或者它这一个雕像一定是一件艺术品，因为它可以在这个世界里面存在了这么久，所以它一定是一个艺术品。不管大家用心里面的这种观念给他们赋予了什么颜色，给它赋予了什么样子的内涵，但是这个雕像它就是雕像，它就是一件艺术品，它可以存活在这个世界上这么长的时间。所以我是喜欢看这个艺术品，而我选择的有时候忽略这一些艺术品背后的这一个所谓的这个含义，因为有时候这些含义它们彼此之间是会有冲突的。这里也有观音像，这些雕塑家是真的很厉害，这些雕像雕的这个雕像的神情都非常的
神似，非常的平静。大概我猜他的意思是说，这里有一个幸运菩萨在这个洞里面，在这个山洞里面，让我们进来参观一下。他刚才说是睡佛，然后又说是幸运之佛，然后他是什么人我也不太知道，但是没关系吧，就进来看一下吧。然后就跟着大部分进来了。哇，这里真的是一个山洞啊！哇哦，这里是露天的，穿过另外一个山洞。哇哦，里面真的有一个佛像在。哇，这个山洞是露天的。哦 ，OK， 感恩感恩。这个人一直引我们去看这一个佛像。感恩。OK， 这里有几个智者，然后就是在这个山洞里面，哇，很壮观，就是把这个人工的雕像和这个大自然结合了在一起。然后这是一座庙啊，他一直叫我们往前走 ，OK， 那就看一看吧。Lucky Buddha， 他说这是幸运菩萨。Oh my god， 他真的是完全和这个山洞融在了一起。如果你不是很留意的话，你都会以为它只是这个山洞里面的一个部分，它只是一块石头。但是你没想到，它是一个佛像，然后上面这里还在滴水。哇，这个有点不太好爬上去，因为这个石头很滑。一个睡佛啊！我现在在抱着如来的大腿，谢谢如来佛祖，因为我要借力，我才能够爬上这里来。这是一尊睡佛，睡在如来佛的后面，他就是这样躺在这里。这真的是感觉看那种盗墓片才看得到，就是钻进了山洞里面，发现了另外的一个宝藏的这种感觉。在山洞里，我用了不同型号的摄影机和手机，拍出来的视频和照片都根本无法表达我内心的震惊。这就难怪从社交媒体上面，你也看不到几个人会发在山洞里面的自拍，因为它太难上镜了。ใครบอกว่าไปไหมไปนะฮะใครนะบอกว่าไปนะฮะสบายไหมชิวๆไหม还有这种远观型的景象，从视频里你也是体会不到现场的观感的。所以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有机会的话，还是亲自出门去看看吧。